欢庆即将到来的圣诞节，星期一上午，海星国小音乐才艺班的小朋友们特别来到海星中学，还有幼儿园报佳音。而下午呢，则是前往了花莲县政府、地方税务局，还有县议会，演奏应景的圣诞主曲，分享圣诞喜乐，让湿冷的星期一上班日增添温暖人心的热闹乐音。欢庆圣诞节的到来，海星国小音乐才艺班35位孩子们化身小天使报佳音，在周一湿冷的上班日，透过小提琴以及长笛演奏应景的圣诞主曲，为刚好来花莲县府拜会的桃园市花莲同乡会的叔叔阿姨们带来惊喜，获得热烈回响。12月份是我们海星国小的一个圣诞月的活动，那我们要传递的精神就是有关耶稣这个诞生来我们人间，帮我们传福音，帮我们散播爱的这样一个精神。那一方面让我们小朋友有一个展演的舞台，有一个这个训练胆识的一个空间，那成人社会大众这个不嫌弃，都给我们一个鼓励，在这里也增加我们小朋友很多的一个信心跟见识，在这里要非常谢谢大众的一个协助跟帮忙，也祝福各位圣诞佳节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大家都平安喜乐。除了来到花莲县府，随后也来到地方税务局以及县议会，周三也将前往花莲特教学校，当天晚上海星中学以及海星妇幼也会齐聚花莲原柏联合报佳音，借此机会让小朋友们训练胆识，也教导孩子把爱和幸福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让孩子体验分享爱与喜乐的过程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